好，我是千鸟，今天要为大家带来的是全境封锁。你们看谁就锁地在旁边，就看一下我的直播，就看到观众留言。因为用 PC 的话，是从那个画面是看不到留言的，这个又不像电脑。如果要看留言的话，画面就变得很小，谁受得了啊？对啊，又要接超痛苦。如果要接电脑是可以，把我那个主机搬到我电视旁边就可以了。这次好像蛮单纯的，他们聚集在这边，反正就是把他们打爆，然后带回任务。雪莉啊，那你有白火龙你有玩吗？就。听你念黑角的时候，听起来像黑角。我好希望他会吞离心机哦。他打不到他怎么吞？你们都走在干嘛？你当我英文发音很好是不是啊？我英文发音很好哦。那你来讲一下刺猬的那个翻译吧。刺猬啊。刺猬，那个人，你不是说黑脚啊？没有办法，因为自从那个十二月的时候，我收到一个版权警告，所以我这个不能上传十五分钟的影片，也不能那个直播。啊，哦，因为你都贴狮子王吗？两年前是有两部被抓到，然后剩下的几部是没有是可以传的，然后那个就是另外一部是，另外一部是日本的卡通啊，《森林大地》。我相信你们绝对没有听过。我原本传了两部，那结果被抓到一部。如果两部被抓到的话，就完蛋了，就死定了。干嘛？前面有火焰金刚没有金刚啦，一般的而已。我只知道那个什么白狮王之类的。白狮王就是那个森林大帝啊。啊，是同一个，就是迪士尼抄袭他嘛，我知道，我知道。他是日本的动画。我不知道。啊，你们就僵尸去打地。你又来了，我放个平台一下。刚跟你们打到啊。你别那么你打呀，你说这个话一直还要更多来了，没问题啊。你妈隔壁，你右边。他为什么只追我啊？送给你。哦，太好了。这个火终于让我看到一点东西了，我都快要屁股烧焦了。火终于让你看到一点，然后我前面根本就是那个魔风一般的吹啊。然后我前面看起来就像是核战过后的场面，我根本看不到前面。这边有火啊！你后面有一只哦。我着火，哎，我前面还有两只。因为我觉得小旭突然出现在我隔壁啊，什么时候换人的？啊，还有吗？还有吗？钢铁呢？恶灵古堡，明天我后天有放假，所以明天晚上会比较有多的时间。有人，等一下，子弹在哪里？子弹在哪里？子弹枪在那边。哎，小心点啊！怎么放在这种鬼地方啊？发现了吗？他们还没发现吗？等一下，谁先打？我没打，人家怎么被看见？一只手就给你们了。
等我们先打完第一，我再回复一下所有观众。可以。那打出去，我的粘弹就喷到远出去了。觉得这自然掩护有回血之后，好像就比较好很多。哎、欸，我的屁股烧焦哦，我需要降温了。被打死了。这样你在哪里？降温，谁能帮你降温？我去降温。我来。你怎么站那么高？因为这楼上有路啊，我现在在这边打。你在上面打，等一下会有大只的，你在上面打。哦，快死掉了！回血，回血！快走啊！快闪，他爆炸了！哦，我要闪了，我屁股是好烫啊！哇，为了控场，连自己都进去了！快杀，快杀！有人说你的声音不错哦。差一点！哎呦，我怎么卡着？等一下，因为还有狙击手，我就把狙击手干掉，剩下交给你们了。狙击手让熊打吧，你跟我们打下面的吧。好吧，好吧。我觉得我冲太近了，我从背后打过来。哦，糟糕！是闪光弹的，左边是不是有一只狙击手啊？哎呦，我中了！哎呀，这个机关枪子弹根本不够用。哦，火焰金刚来了！哎呦，啊，粘弹发不出去了，不知道出了什么问题。哇！哦，哎，火焰竟然着火的，这个方面真的是太吃亏了。可爱猫咪，奇怪，刚刚开还好好的，为什么突然就坏了？全打不准啊！我知道你们要把那个火焰金刚丢给我打，都对。我们在后面。好，我被包围了。跟不上。来呀来呀！熊皮，帮忙打吧。我现在被夹攻了。我先把这个小子的清掉。干不到这么低哦，干不到他莫名其妙这边这边吃力不宜久忧。我爬。哎，小旭，你去哪里了？我刚死啊。好，现在是三打一的状况。我怕。我先说一下，我的炸弹已经快要没了，我可能随时都有被打死可能哦。我马上过去你附近帮你开掩体。趁他们在打我的时候，帮我打死一下。打他的头啊？为什么？怎么打？掩体！有。干掉了，这时候粘弹才恢复正常，是在整我是不是？剩下那一只，这游戏满满的恶意啊！哪里啊？那一只用吗？不用开枪了，围殴他就好了。哦，那我想起来，太美了，你下去这样也能敲得死。声音是在说话，谢谢你。狙击手。我找的是在说，哎呀，又有，我来救。怎么还有啊？继续打，我救。我刚刚还想说前面什么东西在动呢，原来是敌人。Found Amherst's apartment. It's across the courtyard, but it looks like the direct room is blocked. You'll have to find another way.
啊，刚才那个，刚才我们看到榴莲，麻烦你们再留一次，我再一个回复你们。再留一次，你就往回回复上来。哇，我真烦的。哎，为什么我着火了？你想要炸弹？旁边那个烧着的不能过去啊。啊？稍等我一下哦。好。在躲啊？你妈妈躲什么？我是不是装备还没有捡完了？哎，没子弹了，我要回去捡一下。这边有子弹吗？有啊，那边后面有那个补枪啊，补弹枪来的地方，这里。哪里啊？还要跑回去啊？这里，很近很近，就在旁边而已。很近啊，就在这。不是我。难道是我们吗？哦，我要把那个弹夹换掉，100发怎么可能够我用啊？吃饭都不够用，我拿子弹来吃饭干？100发还不够我用，你看我大部分都没射中。我看看哦，弹夹流量。哎、有人在讲话、欸，我也没有印象这一关，就跟着线走了。哎、欸，有装备。这里还有子弹跟枪哦，我这有装备。哦，我想起来这里是哪了。这个世界的颜色实在太奇异，我根本不知道我在哪里。坏坏，你说哪个姐姐坏坏啊？跑去楼上了！哎，我被看到了。他是说你坏坏，不是说我们坏坏。坏？哪里坏？不乖。不是啦，新版。乖是不是我们打？但我都已经被看到了。好了，这位置给你。我操！他们被火力压制了、哦。火力压制、欸，蒙人。你刚等啊，换我。啊，压制嘞！我不管，压制就没了。别这样好吗？我的。哎、欸，又怎么了？这个给你。好，给我。他还放个机枪平台，靠，把你打掉！救！我就在盾的时候才会有梗。到底是谁打我啊？那么痛！新怪是散弹，小心！那一只有梗会害客，最好不要丢那个机枪台。他快死，他已经没有护甲了。我这边打不到，我打其他只好了。干掉了。他没有人来了。哇，子弹一直回来，真爽。当当怪，这是什么啊？啊？为什么要当怪？你也没有骂，竟然单怪。后面是有敌人。我觉得我要前进一点。临时分解装备。
死了他。好吧。哇，好险啊！开支。他躲着啦，你他他。火力压制继续啊！我冲啊！我朋友说你们不用救我，因为我已经强到不能再强了。不行啦，队友还是要救，而且大部分的其实都是在救我们。这游戏可不是在打 CS， 敌人不是那种一枪就毙命的。在我那个当小屁孩的时代，也打 CS 也是有一定的爆头实力的。没有玩过 CS。 啊，那什么闲年代啊。在那个年代我还要叫你们全部叫你们都学姐们来。我现在是有，我身上有一把左轮啊，不过这个是迷你型的左轮。应该是吧？这么高？有弹药箱？上次好像有的。有一群，哎呀，我都忘了开路了，为什么都没有提醒我一下？因为不知道你没有开。啊，算了，等这个影片上了之后，我再用那个把它下载下来，再用剪接的方式把它重新上载上去了。只是这样子的话，画质会有差。这样子，我播出来的那个影片的话，只会是以720p 的状态呈现的。靠，我用盲射，打不到啊！哇，射到我们自己。OK 啊 ，OK， 哎、欸，阿雄你爬上去啊？呀，下次我要下次那个要登录的时候，麻烦提醒我一下开录影，这样我到时候就可以省下剪接时间了。好，也不是省下剪接，就是预防那些没录到，还好我有开直播，不然这些会没录到的。好多火，好烫的感觉。赞誉你们！别忘了他们是进化人呢。我们不需要被进化。进化人就是进化，也是外星人。如果你有看过《Ben Ten》外星英雄的话，你就知道了。我没有看过。难道你们没有看卡通的习惯吗？哎、欸，我都看日本的卡通，所以不知道。射不上，这枪还不准。那个白火龙，如果你想要让那个姐姐们看到你的留言的话，我建议你去就是看他们一下，看他们那个另外一个直播，你留言他们才看得到。如果你需要的话，那个谁，那个千鸟神贴一下网址，我再传给他。好
摸一下啦。有吗？房子。哎呀，好，他应该有。白火龙听起来很酷。那个叫那个人叫炼祖湖的那个就是。哎、欸，他不给我贴。哎、啊，你是要锁那个网址？你的直播不给我贴，你把那个 Triple W 杠掉。啊。我们这些闲刀都还有手指就可以滑手机的。无法发布即时信息。天啊，你把那个三个 W 那边杠掉，应该可以贴吧？三个 W， 好，对，自己补上 W 对不对？因为他说对啊对啊已经有了。不行。这地方到底是怎么搞的、啊？这个地方无法重生的区域，要打完了。今天好像蛮顺利的。这个萤幕到底是怎么搞的、啊？这就要问你了。这个魔力到底怎么搞的？都没那么强劲，继续的。哎，这样子，万一它真的坏掉，我还要花钱买。可恶！是啊、哦。它怎么走啊？我忘记了。用脚走啊，不然用什么走啊？离他在前面，而且整个画面会缩的好小好小，大概只能买20寸不到的萤幕吧。那你也只能忍了。哦，对了，这个游戏没办法跳。哎、欸，被发现了。下面好多字啊！要打我！熊快把他们杀光，不然我们就要死光了。欸、这关超难诶、欸！这关要时间内完成不是吗？我负责左边，你负责右边。哪来的右边啊？你的右，我的右边呢？哎呀，我去叫小心，手榴弹，再来，后面，往后，我去叫好了。太重了。哦，你上来啦！你上来这边窗台打狙击手，那有比较好打吗？他被火力压制是不会出来的。炸弹，行吧，炸弹。哎，右边有一只炸弹客哦，把它先解决掉一下。再换子弹。杀我！有一只跑过去了，跑到后面了。哎呦，好痛，好痛哦！快死！我知道，我手把用完。好得很，死了，应该死了。OK。最后一题，喜欢的话可以帮忙按喜欢，分享出去，订阅我们的频道，获得最新影片的资讯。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拜拜。